The Taiwanese Mandarin dialect. 国语，中文， The Universal Declaration of Human Rights. 世界人权宣言。第一条，人人生而自由，在尊严和权利上一律平等，他们富有理性和良心，并应以兄弟关系的精神相对待。Numbers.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 Greetings and phrases. 你好，你最近好吗？好久不见。你是谁？你会说国语吗？会，我会说国语。不会，我不会说国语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听不懂诶，真的假的？真的假的？真假？哈？是哦，不好意思，对不起，抱歉，不好意思，谢谢，不客气，我先走咯。Vocabulary. 早餐，午餐，早午餐，下午茶，晚餐，宵夜，饭，面，汤，筷子，汤匙，肉，蔬菜，酱油，水果，茶，车，公车，计程车，捷运，脚踏车，房子，饭店，便利商店，衣服，裤子，包包，东西。The Wren. 鹪鹩，鹪鹩过去常常在车库里筑巢。有一天，鹪鹩爸爸妈妈都飞出去帮小鹪鹩找吃的，把小鹪鹩们都留在巢里。过一阵子，鹪鹩爸爸就回来了。发生什么事？他说：孩子们，是谁伤害你们？看你们都吓坏了。哎呀，爸爸，孩子说，刚才来了一只大妖怪，它看起来好凶好可怕，它用大眼睛瞪着我们的巢，快把我们吓死了。原来如此，鹪鹩爸爸就说，他去哪里了？哦，小鹪鹩就说，他往那个方向去了。等一下，鹪鹩爸爸说，我去找他，你们现在不用担心，我会把他抓起来的。然后鹪鹩爸爸就飞走了。鹪鹩爸爸飞到一个弯，看到一只狮子在路上走。不过鹪鹩爸爸不怕，他降落在狮子的背上，就开始骂，你凭什么去我家吓唬我的孩子？那只狮子不理会他，继续走着。这让鹪鹩爸爸更猛烈地斥责他，我告诉你，你凭什么到我家吓唬我的孩子？你要是再来，你就知道了。虽然我不想这么做，鹪鹩爸爸一边说着，一边举起一条腿，我马上就能用我的腿踩断你的背。之后鹪鹩爸爸就飞回去他的巢。好了，孩子们，他说，我已经好好教训他了，他不会再回来了。